我们刚从医院出来，放心吧，你妈一点事儿都没有，啊，心脏蹦得可有劲儿了，啊，医生说了就是更年期症状啊。你用得着这么兴高采烈，满世界宣布我更年期吗？要不要我给你发个喇叭，你站在医院门口去喊？听见你妈动静没啊？典型的症状啊，还有力气吼我，没事儿啊，放心吧。这肯定没事儿啊。 这从我生下来他就更年期了吧？我都习惯了。那什么，我这两天加班，我就不回去了啊。哎哎，我放个屁啊！你别回来了。没有病还不好啊？干嘛这么不高兴？我有病，我已经更年期20年了。听一点音乐哦。 你我义无反顾地长长和久久。